现场什么情况？这片区域去年拆过迁，哎呀，由于开发商的原因啊，这光拆了也没建新楼盘，就是片区荒着。报案人是一个拾荒者，这个拾荒者呢想过来捡漏，结果捡到一具女尸。哎呀，这一个不幸运的人碰到一个更不幸运的人。啊，在哪？尸体什么情况？我推测刚死不久。这不应该由你来下结论，因为很快我就可以推翻你的结论。哦，对了，我现在就可以推翻你的上一条结论。他其实挺幸运的，他被发现了，他已经迈出了找出凶手的第一步。说得对，这就叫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死者是个年轻女性，看着像个学生，挺可怜的。干活吧。马思思同学怎么没来？王涵，你知道怎么回事吗？同学们，我们上课。起立。老师好。同学们请坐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根据现场的环境还有伤口的深浅来看，很明显是死后弃尸造成的。弃尸？你觉得这里不是第一案发现场吗？你看死者的伤口，应该是死后被拖拽与粗糙地面摩擦造成的。这看起来也不像是人或者动物的毛发，更像是植物的虚碎。要等鉴定科确定才能知道。不过我看这现场周围的植物上并没有这种虚碎，所以可以佐证，这并不是第一案发现场。哎，你这视网膜确实比一般人还要高哈。多吃点胡萝卜，你的眼睛能好。我才不吃胡萝卜，我又不是兔子。胡萝卜就是反人类食物。拍照取证吧，可以把尸体拉回去了。林涛，你判断的对，死者的死亡时间没超过48小时。同学别害怕，我们是来帮你的。死者为女性，尸僵强硬，尸斑还处于浸润期，角膜中度浑浊。根据尸体的温度初步判断，死者的死亡时间大概是前天下午7点钟左右。口唇、指甲呈紫青色，眼睑内有明显的出血点，这是典型的机械性窒息的特征。口腔黏膜有破损。颈部有环状锁痕，可见皮下出血和水泡等生活反应。初步判断，死者是被人捂住口鼻后勒颈导致的机械性窒息死亡。死者身上有多处软组织挫伤，手臂和小腿有多处划伤，这些伤口并不像刀口，更像是被某种坚硬的物体所划伤的。死者的下体有多处伤痕。应该是生前被人侵犯过。怎么了？我看到他的伤，能想象他之前经历过什么。你要是累了的话，就先去休息。这边有我跟黄花。没事儿，来吧。怎么了？脖子上的这条勒痕有些奇怪，你们看，很显然，这条勒痕明显比其他的要宽，更像是一个凸起。这个会不会是绳结的痕迹啊？难道是打了一个结再勒死死者，或者做一个套锁装，套住死者再收紧，伪装成上吊的样子，但不知道什么原因放弃了？但是根据现场的情况来看，凶手并没有想要伪造现场，
那除非绳子本身就有结，要不然谁会费那么大事儿先打劫再杀人呢？你在干嘛？你们有没有闻到一股腥味儿？尸体上有味道很正常吧？我说的是伤口上有一股鱼腥味儿。发现尸体的地方是个垃圾场，有鱼腥味是很正常的事儿吧？好，我的工作结束了，我要去趟刑侦大队，剩下的收尾工作交给你们。死者名为马思思，龙帆高中的学生。他很小的时候父母离异，他被判给了母亲。他父亲前几年在外打工的时候意外去世。马思思家境贫寒，他们家住在柳街老巷的棚户区，那里鱼龙混杂。各位，对这个案子有什么看法吗？裹着他身体的这件外套有点奇怪。怎么奇怪？这件外套是著名的奢侈品牌，本季的新品，价格不菲，至少上万。我看马思思其他的衣物都很廉价，唯独只有这一件特别的奢侈，你们不觉得很奇怪吗？你为什么对奢侈品牌这么了解？哎呀，那是因为我有一位常年荣登各大商场 VIP 宝座的妈，所以我在家里面看遍了每一季的时尚目录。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这件衣服应该是这星期的封面款。有没有可能是假的？毕竟现在这年轻人多少都有点虚荣。赵副队，这你就不懂了吧？第一，假货没那么快出现在市面上；第二，我检查了这件衣服的商标还有它的做工，真货无疑。哎呀，看来我在奢侈品鉴定这一块还是有经验的。涛儿，听我句话，一定得好好当警察，要不就得回去继承那千万家产，多痛苦。按照马思思的家境，她是买不起这么贵的衣服的。对，而且这个是女款，这个尺寸应该也不是凶手的。所以啊，我说这件衣服很可疑，说不定是破案的关键。李队，初步尸检报告：尸体的处女膜新鲜破裂，证明在此之前他并没有过性行为。尸体下体有明显的撕裂伤，身上有多处的软组织挫伤，证明死者死前经历过暴力对待，并且激烈反抗过。尸体告诉我们，这个女学生是被暴力奸杀的。一般凶手杀人弃尸不会刻意包裹住尸体，那么凶手故意的选择用衣服裹住女孩的脸，是不是因为不想见到女孩的脸？他对女孩尸体的态度没有那么随意，所以我认为吧，他是因为心怀愧疚才这么做的，而且很有可能认识死者。另外，我们就凶手选择的抛尸地点上来看，他应该对周围环境十分的了解。我跟林涛去勘察一下马思思的社会关系，看看有什么线索。另外，抛尸地点附近有很多黑车出没，我们不排除黑车司机见色起意强奸杀人的可能性。还有，派一队人到抛尸现场的附近去勘察一下。哎，听明白没有？知道。干活。安然，这些物证都记录好了，辛苦你了。太可惜了，这是他最好的年龄，他家人一定会很难过。哎，对了，他家人联系上了吗？什么时候来啊？只联系上他妈妈，说最快也得今晚才能到。行。接下来工作交给你，可以吗？没问题，你先忙吧。哦，对了，他妈妈来之前，你记得告诉我一声，我给他换一身干净的衣服吧，让他体面的见他妈妈最后一面。安然，我觉得你跟秦明对死者的遭遇都有些自己的感触。法医也是人，遇到畜生干的事儿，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情绪。但不一样的，
我觉得你更多的是同情，而秦明更多的是愤怒。刚刚他出门你也看见了，他也是人，是人就会带入自己的情感。别想太多了，我先去了。工具带齐了吧？带齐了，我们现在去哪儿啊？我们了解到他虽然抚养权判给了他妈妈，但他生前却一直和自己爷爷奶奶住在一起。他妈妈很少管他，所以李队让我们过去查一下有没有什么新的线索。来，上车吧。抱歉了，我实在忍不了。哎，这是我的车，用得着喷这么多消毒水吗？再怎么也比你们的什么解剖室干净了。哎，我们解剖室可比你这车上干净多了。你知道我们清洁流程吗？你这车里这么大的味道，闻不到？什么味道？闻不到啊？你在车里吃什么了？真是狗鼻子，我真的服了你啊！不就螺蛳粉吗？用得着这么嫌弃吗？我都开窗通风很久了。哎，你小子是不是故意找茬？不想协助我们办案是吧？我不是找茬，我针对的呢就是这辆车。你知道一辆车里有500多种细菌吗？葡萄珠菌容易引起白血症，还有大肠杆菌。好，我回来一定好好搞卫生，好吧？兄弟，让一下。试一下吗？行啊。好了。你厉害啊！给你试一下。走啊，练练啊。爷爷奶奶，马思思有没有跟你们说她要去哪里啊？当天爷爷不在家，我一个人在厨房摘菜，就看见他慌慌忙忙往外跑。那我们可以去思思房间看一下吗？可以，就在那边。奶奶，您节哀啊！等我们了解完情况，会尽快给你们一个交代。谢谢。没想到马思思和她爷爷奶奶睡一个屋。喏，你看。200块，这个价格对于一个家境贫寒的学生来说，已经算不菲了吧？这条裙子应该就是马思思死的时候穿的那条。奶奶，我出去一趟啊。你去哪？回不回来吃午饭？午饭我就先不回来吃了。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晚饭吧。你在看什么？你看，这些信应该是马思思写给他母亲的，可是很奇怪，上面都没有地址。他应该是不知道他母亲的地址，所以生前才没有寄出去吧？怎么可能连亲生母亲的地址都不知道？从信的内容里看，他们应该很久没有见过面了。你看这合照，是马思思小时候和她妈妈的照片。这房间里也没有新的照片，就说明他们之后也没有再合照过了。什么样的母亲可以抛下自己的女儿这么多年不闻不问？也没什么奇怪的呀，那生而不养在这个世界上本来就挺常见的。
只不过我们见多了疼爱子女的父母，我们就觉得那才是人生的常态。但其实，能遇到疼爱自己的父母，能生在一个幸福的家庭，一直都是一件幸运又稀少的事情。我怎么总觉得你对这个案子特别敏感？没有吧？你才奇怪呢。装起来吧。如果爷爷奶奶能同意，我们就把信带回去，看看能不能找到线索。环环已经联系马思思的母亲了，她今天晚上有空，应该会来一趟警局。如果这些信没有任何问题，该怎么处理啊？那就交还给他的家人，或者直接给他母亲，也算是了了马思思生前的心愿吧。根据马思思爷爷奶奶的透露，马思思其实是一个非常乖的女孩。她穿着昂贵的外套跑到荒郊野岭这样的行为，其实非常不合理。爷爷奶奶能多了解自己的孙女啊？这全世界爷爷奶奶都觉得自己孙子孙女最乖。不是，如果不是因为马思思平时非常乖巧，那他爷爷奶奶不会他失联几个小时就去报警的。所以对于他爷爷奶奶来说，他失联是极其反常的事情。可见他平时有多循规蹈矩。我同意，马思思居住在柳家老街这样鱼龙混杂的地方，周围的人大多贫寒，这一路上见到的小混混、小太妹应该非常多。但在这样的生活条件下，她还是考上了重点高中。而且我查看过她的试卷，根据她的答题能力来看，她应该是一个资质并没有那么出众，但非常努力踏实的女孩。哎呀，你可真是个学霸，一张试卷就能分析出这么多细节来。所以马思思不是一个容易被诱惑的女孩，她性格踏实乖巧，那么让她兴冲冲出门的人，到底是谁？对于马思思这样的高中生来说，要花200多块钱买衣服，她一定是要去非常重要的场合。约会。走吧，我们出发去马思思的学校看看。饿了的话，还可以在食堂吃口东西。刚好去学校找找当年的感觉。我当年可是校草级的人物。移动公司资料发过来了。死者马思思生前的最后一个通讯人是一个叫王涵的女生。除了她的爷爷奶奶之外，她平日里就和这个王涵处得比较近。这个王涵家境还挺不错的，他爸是市里特别有名的地产老板。你认识？不认识，听说过。哎，而且这个王涵挺有名的，那个贴吧上随便一搜，不少他的帖子。什么贴吧？龙帆6中的贴吧。你对这种校园生活还挺了解。那是。想当年我可是校草级的人物，各班女生争先恐后讨论的对象。哎呦呦，你是不是每天偷偷上贴吧看自己的帖子，还换不同的马甲，给他们带风向？挺懂行了。戏精。王涵高2才转到龙帆高中，和马思思成了朋友。哎，秦敏，你觉不觉得他们之间的关系和我们的友谊特别像？孤独少女和富家少女。哎，富二代，孤僻的青年。哎，你这一点都不肯吃亏啊！绿灯了，走。哦。除了王涵以外，马思思还和学校里什么样的同学走得比较近？马思思性子比较安静，有点孤僻。你要说跟她走得近的同学，我还真没留意。老师好。王涵同学是吗？你别紧张，
我们今天来呢，就是打听一些关于马思思的事情。马思思到底怎么了？我给他打了很多电话，他都没有接。他已经死了。我们现在有些问题需要问你。我说错什么？还是我态度不好？我交给安然吧，她们女生之间比较好说话，你就歇会儿吧。我很抱歉，你最好的朋友死了，你一定很伤心。但我希望你能坚强起来，早日配合我们，可以找到真凶。马思思被害那天最后一通电话是打给你的，他跟你说什么了吗？他约我一起上学。那案发当天你见过他吗？没有。被害的时候，他穿着这件衣服，你知道这件衣服吗？你知道这件衣服，对吗？这是我的衣服。你的衣服怎么会在马思思那里呢？他说好看，我借给他穿的。我没有想到，他。你先不要激动，他遇害和这件衣服没有直接的关系。我想知道，你是什么时候借给他这件衣服的？上周六。你们在学校不都穿校服吗？你是带过来给他的？我买了发给他看，他说好看，我就提出借给他穿。跟你借了衣服之后，马思思周日去见了一个人，你知道他去见谁吗？那在电话里有没有跟你提过他去哪儿了呢？没有。你们不是最好的朋友？我们关系是很好，但他不常常跟我说他的心事，都是我主动问他才说。所以马思思也有可能瞒着你有比较亲密的异性朋友，对吗？不会的，他很注意跟异性保持距离。马思思学习很用功，也很听话，是不会早恋的。你们能告诉我，他到底是怎么死的吗？马思思在遇害的时候遭遇了一些不好的事情，但案件呢还在侦破中，我们就没有办法透露。王安情绪不好，你们还有别的问题吗？我暂时没有。王涵，先回教室吧。王涵同学，谢谢你配合。想什么呢？我在想一件不是很合理的事情。我懂，你是想说，马思思如果是那种向闺蜜借衣服去约会的女孩，她何必再花钱去买条裙子呢？干脆直接向王涵借不就行了吗？我也觉得这个有点不对劲。别再你觉得我觉得了，我赶紧呢把这衣服的来龙去脉调查清楚，任何的线索都不能放弃。走吧。马思思的事情你不要往外说，说出去对班上同学影响不好。马思思发生这样的意外，我们心里都不好受。老师，我想请假回家。也好，回去好好调整一下心情。听说是马思思出事儿了，警察都来了，找他就为了问他马思思的事儿。出了什么事儿？我不知道，我路过的时候就听到了一点儿。我刚想往里看，就这么大的眼睛瞪着我看，吓得我赶紧就跑了，根本来不及听什么事儿。我不管出了什么事儿，平时马思跟王涵走的也挺近的，他现在心里估计也挺不好受的吧。
思怎么了？警察问你什么了？你那么关心马思思干什么？我们不是朋友吗？朋友之间关心一下，不是应该的吗？他是我的朋友，不是你的。对，我知道他是你的朋友，正因为是你的朋友，我才关心啊。其实，我是在关心你呢。他死了。这里和这里都是重点，好，保证。李队，回来了。黄花送来的报告，死者指甲的 DNA 跟阴道的 DNA 不属于同一个人。难道有2个犯人，一个主犯，一个是协助者？不排除这种可能。坐，安然。大哥，啊，没查着，这边拆迁呢，别说人了，连个监控都没有，啥也没查着。根据我们的走访情况上来看，基本上可以排除马思思早恋以及和社会人员有紧密联系的可能性。我们是市重点高中，学校周1到周5都有晚自习，学生放学差不多10点了，早上7点半还要上早自习，周末一般只休1天，周6也要上一个白天的课呢。那按照这么说的话，周日也是有时间出去玩是吧？我们的作业量很大的，除非成绩很好、做题很快的学生，大部分的学生周日都应该在做作业。像马思思这么踏实的学生，能跟得上班级的进度，是不可能有时间在外面鬼混的。这我知道，我小侄子就是那个6中的，那天天作业做到凌晨，能不能是他家附近那些小混子做的案？柳家老街虽然鱼龙混杂，但是马思思从小到大生活在那里，她跟那边的小混混应该没有矛盾，毕竟都是一起长大的孩子，那能有什么纠葛呢？如果他跟什么不良少年有什么联系的话，我肯定知道。这几条街都是我照的，没有谁我不认识。马思思这么正经，不可能跟他们混在一块儿，反正我没见过。那综合看来，马思思是一个很乖的女高中生，社会关系呢也很简单。那要是激情作案呢，随机杀人的那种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这破案的难度系数也太大了吧？抛尸现场环境恶劣，而且还不是第一案发现场，我们没有指向性证据，很难帮助破案。秦明，你看那份资料看那么久了，你看出个什么没有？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我找到了第一作案现场，死者的鞋底有泥土，这些泥土呢质地较黏，是为灰色的腐泥色，这与弃尸环境的泥土是不一样的。这份报告里已经写得非常明确了，他脚上的是沼泽土，金属含量是正常标准的800倍。我们市不是矿产区域，所以沼泽土里不应该有那么高的金属含量，而且我们市郊呢并没有化工厂，倒是有几个炼钢厂，它们呢都开在了水源附近，因为它们需要用大量的水来清洗冷却做催化剂。水源附近最常见的就是沼泽土。炼钢厂呢是污水排放大户，重金属污染水源，从而污染附近的土壤。所以我们在死者脚底发现的沼泽土应该就来自炼钢厂附近。可这也只能证明死者生前去过炼钢厂，可能是中午，也可能是晚上，无法断定这就是第一案发现场吧？确实如此，但死者身上有擦伤，这些擦伤应该是死者死后凶手搬运尸体造成的。而且我们在伤口中还发现了虚碎状的纤维。刚开始呢，我并不知道这些纤维是什么，但现在我想，我应该知道了。是什么？沼泽土里最常见的植物就是芦苇、茜草之类的植物，而这些植物就有虚碎状的纤维。
有道理。是我。虚的报告出来了，我叫华安给你送过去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对了，须状铅鉴定结果出来了没有？出来了，是芦苇絮。好，确定了，就是芦苇。从现在开始排查全市有芦苇地的炼钢厂。好。李队，发现3处可疑地点。我看看，这第1处和第2处我都认识，已经过了环评标准了，而且这旁边也没什么芦苇地，排除。那就只剩下龙帆市炼钢厂了。5年前因为环保问题关闭，位置处于走马湖附近，而且附近有很多的芦苇丛。请法医，发现血迹。这也就能解释为什么马思思身上会有那么多划伤，都是这些芦苇造成的。这次工作量非常大。陈主任把能调配的人手都调配过来了，能确定这是第1案发现场吗？这是在那边路口找到的，应该是凶手随手丢的，现场有血迹，秦明已经在处理了。好，走吧。辛苦了。好。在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你在想什么？我知道我自己没你聪明，赶紧说吧，又发现什么了？你们看这里啊，这里应该就是死者被凶手给勒死的地方，有明显的搏斗痕迹，而且从这里开始，找到了死者的毛发。这个毛发呢，从这里一直延伸到这里。你们看啊，这个芦苇叶上面有血迹，这些和我们之前的推断是一致的。凶手拖拽尸体，尸体上面造成划伤，证据和凶手的行为都是连贯的。还有前面的厂房，我们在厂房里面啊发现了破碎的衣服、经斑，还有血迹等证据。通过这些证据呢，可以推断出厂房应该就是发生强奸的地点。但从厂房一直到这里都没有任何的搏斗痕迹，还有血迹。那难道说凶手是在厂房里强奸了死者，然后把他推到芦苇丛里杀掉吗？可没这个必要吧？他也不嫌麻烦，还是说有什么特殊的癖好？有没有可能是死者在厂房里面找到了机会逃脱了，然后凶手追了出来把他杀掉？不排除这种可能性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李队，有情况。怎么了？外套的购买记录我已经查到了，这个品牌全市只有一家店。我妈问了这个品牌的柜姐，这批衣服是本季的新品，因为价格高，所以柜姐记得很清楚。衣服呢是周5白天送到的，我妈周5晚上直接买走了一件，另外一件是周6晚上被买走的，购买者就是王涵的母亲。马思思周6回到家后，周日才出门，所以说只有周日这一天，王涵才会把衣服借给马思思。对，那说明案发当日他们见过面，王涵在撒谎。可他为什么撒谎？难道他知道事情的真相？我们现在的重点就是王涵。最后一个问题，
马思思的手机修复的如何？明天就有结果了。好，林涛，明天你再去见一下王涵一面。好。那今天到这儿吧，各位，辛苦。秦明，走吧，回家了。哎，环环，回家呀？顺便顺上你一块走。哦，不用了，我约了朋友看话剧去了。话剧，巧了，剧院刚好顺路，我送你。哦，那就麻烦你了。那你们先回去吧，我这边还有点工作。太好了，你先忙啊，我们走吧。谁呀？你好，我们是警察。我们现在需要对王涵了解一些情况。请进。我有个不好的预感，他父母肯定不好对付。一会儿呢，涵涵要上课，为了节省大家时间，就在这询问吧。啊，梅姨啊，哎，给3位警察上餐具。不用了，我们有自己的工作纪律，不能在这里吃饭。王涵，你昨天跟我们说这件衣服是你周6借给马思思的，但经过我查实，这件衣服是你妈妈在周6晚上8点40分买到手的，而马思思她在周6下午放学回家之后就再也没有出过门，更没有见过你。那么你是怎么把这件衣服借给马思思的？我记错了吧？衣服是周日借的。这种事情记错了也很正常吧？不能算我们汪涵撒谎，总不能记性不好也是扰乱公务吧？我们没有说您女儿撒谎，您不用紧张，记错一些细节是非常正常的事儿。王涵同学，你的证词对我们来说非常关键，你能不能仔细回忆一下你在周日几点见的马思思？下午，具体几点我不记得了。你应该知道，我们想弄清楚你几点钟出门是件很容易的事情吧？涵涵，你现在在自己家，有爸爸妈妈陪着你，千万别怕，啊，知道什么就说什么。下午5点半左右。是在马思思给你打电话之后吗？那他在电话里跟你说了什么？喂。喂，思思，你说话啊！打错了。你怎么了？声音听起来怪怪的。你在哪儿呢？干嘛？你能来看看我吗？好啊，钱小帅今天没空，我下午没事做，我去找你呗。
好，那你记得帮我带件外套。好。约我见面。你们约在哪里见面？走马湖附近。方不方便详细的给我们描述一下你们当时见面的情形？思思，马思思，马思思，哎，思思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弄成这个样子呀？车上，你跟我说你怎么了？啊？怎么了？见面之后，他看起来还挺开心的。我还说让他跟我一起去吃饭，但是他说他之后有重要的事情。什么事情？我没问。他约你去这么远的地方，总该有个原因吧？就是借衣服。那我们第一次询问你，你为什么不把这些事情告诉我们？我怕你们觉得这件事情跟我有关，毕竟他最后一个电话是打给我的，我很有可能是他见过的最后一个人。我怕我解释不清楚，学校同学会误会我。各位啊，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那今天就到此为止啊，因为涵涵马上就要上课了，好吧？王涵同学，例行公事，我们需要你的几根毛发做调查，所以请你配合我们。哎，干嘛要王涵的头发？因为我们现在还不能排除王涵的嫌疑。我们昨天在作案现场龙帆市炼钢厂厂房的2楼发现了一根头发，这根头发上呢并没有毛囊，所以没办法鉴定 DNA。但是从发质上来看，完全不属于马思思的，是属于另外一位女性。所以你觉得是王涵的头发？经过初步观察，这根头发与王涵的头发极为相似。我才安然想用这2根头发上的化学物质做对比，也就是洗发水或者护发水。如果一样的话，也就能够说明这2根头发出自一个人身上的可能性非常大。先假设王涵在案发当天下午也在那个厂房里，也就是马思思被强奸的地方，那么他极有可能看到了什么？那王涵干嘛撒谎啊？再怎么样，不可能怀疑王涵强奸了马思思吧？除非他有什么想要包庇的人。所以我们现在就应该重点排查王涵的社会关系。林涛，你觉得呢？我觉得吧，你们说的特别有道理。但2个大法医啊，咱们要不要吃饱了再干活？我刚好知道家好吃的，走吧。钱小帅的东西怎么在这儿？王涵，我不想坐牢。
缓缓，那谢谢亲爱的安然。这是林涛给你带的。哎，你吃完了，我还有事儿要麻烦你。这个是王涵那根头发，你去拿现场的证据和这根头发做对比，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化学物质应该是相同的。如果相同呢，直接去告诉档案队那边；如果不同的话，再来找我。明白。进。李队，这是法医的报告。秦明今天早上取得的头发和现场头发上的化学物质一致，基本可以判断，王涵当时在案发现场出现过。王涵的社会关系查怎么样？王涵在人际方面的关系其实也挺简单的，基本就是和同班同学打电话，出来见面。死者和王涵在人际方面的交集也就这些同学。那么其中有一个人引起了我的注意，钱小帅。这个钱小帅曾经是龙帆6中的学生，后来出国读了预科，最近刚回来不久。王涵近期在社交网络平台上经常会发他们3人之间的合照。据了解，他们3人经常在一起活动。他爸是医院的主任，他妈是银行的分行长，家庭条件确实不错，应该和王涵是一个世界的人，所以他俩凑一块儿不稀奇。那跟这个马思思有什么关系呢？没有，基本上可以说是毫无交流，微信、信息、通话上都没有来往记录，社交平台上也不会互相点赞，不会互相评论，所以我觉得吧，也就王涵和钱小帅关系比较好。不对，哪里不对？在王涵的空间里，他、钱小帅、马思思经常会出现在同一画框里，可在马思思的手机里面，我们查不到钱小帅的痕迹。你不觉得这不合理吗？懂了，我立刻找人恢复马思思删除过的聊天记录。还改学校，这个是一班的王涵的，公众号里说的就是他。之前他旁边那个女孩好像死了。就是别让他们我们算这个。有今天，黑森林上面说的到底是不是真的？你看他的状态，明显就是心里有鬼。马思思的死，他肯定知道点什么，就是不说，搞不好跟他有直接关系。但是黑森林上面说的会不会是危言耸听呢？虽然他平时看上去是挺傲的，但是应该也不至于伤害马思思啊。你懂什么？知人知面不知心，不知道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兄弟，不是我对你有意见啊，只是我怎么觉得你好像对这个案子有点上头啊？火力全开是好事，但用力过猛，可不见得是好事啊。你想想，万一他不是凶手呢？对不对？我劝你别惹麻烦。我有分寸，叫人骂。就算他真的是个麻烦，今天我也惹定了。把人给你们两个带来了。这小子性格真大，找到他的时候，正打篮球呢。坐吧。啊。
那行，这儿就交给你们两个了。好，我出去了。钱小帅是吧？嗯。我们这一次请你过来，是因为有一桩案件需要麻烦你配合一下，有些问题要问你。配合警方工作是我们公民应尽的义务啊，不麻烦，怎么能说麻烦呢？认识吗？认识，马思思。你和他什么关系啊？就是普通朋友，通过朋友介绍认识的。其实我们连普通朋友都算不上，顶多就是见面打个招呼而已。我这次回来是过寒假的，跟他最多也就认识2、3个月吧。你知道他身上发生了什么事儿吗？听说被人杀害了。准确来说，是被奸杀的。具体死因，我这是第一次听说啊。警察同志，你们可要尽快的抓到凶手啊！你说你和马思思不熟，但就我们现在已掌握的线索上来看，你和马思思这2个月聊天特别的频繁，来往也特别频繁。需要我把你俩的聊天记录给你看看吗？警察同志，可能对于马思思来说，我们的联系算频繁，但对我来说，我们真的就是不太熟的朋友。需要把手机给你们看吗？没关系，不着急，先喝口水吧。你上周见过马思思吗？没有。你不是约她去拍照了吗？是啊，但是我等了他半天，他都没来。警察同志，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行，今天先这样吧。谢谢你配合。跟我走吧。这个钱小帅跟个泥鳅似的，把自己推脱得干干净净。看来没有证据，他是不会说实话。没关系，我需要的都在这个上面。马思思妈妈今天联系你了吗？联系上了，说马上就到了。喂，哦，陈女士，哦，你到了是吗？那我出来接你。好，拜拜。我出去接她一下。你吃吧，我去接她。你好，您是马思思的母亲陈美娟女士。这边请吧。啊，哎，这是哪儿啊？认识间带你看看你女儿。你们不是已经确认了吗？他爷爷奶奶也认了，我是不是就不用去了？你确定？
这很可能是你见他的最后一面。好，我跟你去。对不起啊。喂。这都7点了，你还不去接孩子？老师打电话都催了，你赶紧去。啊，我知道了，我就去。对不起啊，我有点赶时间。哎，怎么这么快啊？看过马思思了吗？没有，你去带他采 DNA 吧，他着急回家。王涵，王涵，我叫你没听见啊！我得赶紧回家，我妈就是怕我这几天遇到麻烦，天天让司机接我上下学。你不要再来找我了。今天警察找我了，他们怎么找到你的？我正想问你呢。你跟他们说什么了？我什么都没说。那就没事儿。他们还是问马思思的事儿，不过我没承认，他们也就没问出什么来。倒是你，我担心他们还会找你，你一定不能乱说话。我现在特别难受。如果你真的没有杀人，我们还是把事情告诉警察吧。你看到今天贴吧的帖子了吗？现在班上同学都不理我了，他们都觉得这件事情跟我有关系。这件事儿很快就会过去，他们很快就会忘了。再说了，他们不理你，你不是还有我的吗？钱小帅，你告诉我，你真的没有强暴马思思？当然没有啊。他不是这么跟我说的。钱小帅的东西怎么在这儿？你们今天在一起，说话呀！他说今天找我来拍照。你为什么要出来跟他拍照？你明明知道我跟他的关系，你为什么要单独跟他出来？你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你为什么要做背叛我的事情？你只会说我，你是不是只关心你自己啊？到现在为止，你还是在说是我约钱小帅出来，我耽误了你的感情是吗？你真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你怎么从来就不在意点我的感受呢？被钱小帅强暴了。王涵，你一定要相信我。我现在能指望的人只有你了。我现在就是很后悔，如果当初我没有答应帮他拍照，就不会有这样的事情了，也不会把你卷进麻烦当中了。不是的，我知道你现在很不安，我不希望你再受到伤害了。再相信我一次，好吗？那马思思怎么办？杀他的凶手还没有找到。马思思现在已经死了，没有必要再因为她影响我们的未来了。王涵，如果你把这件事告诉警察，那我保送的事可就全完了。你愿意看到这样的结果吗？你想要毁掉我的一生吗？我们不是约好了要一起出国留学的吗？
滚！我会报警的。谁会相信你啊？大家是相信一个出生在贫民窟、没有父母教育、身边整天都是流氓混混的女孩啊，还是相信一个家世清白、学习成绩优秀的留学生啊？你给我记住了，是你先勾引的我，是你想攀高枝。可惜啊，没得逞。赵部队，马思思体内残留精液的 DNA 和钱小帅 DNA 吻合。抓人！来了。请问，你们找谁啊？钱小帅涉嫌一起严重的刑事案件，我们依法对他进行刑事抓捕。咬死自己没杀人，也不承认强奸了马思思，说马思思自愿跟他发生的关系。他肯定不承认，死无对证，而且马思思确实是自愿跟他到野外去拍照的。这要到法庭上，他的律师有各种办法帮他脱罪。没关系，他不是喜欢熬吗？我们有大把时间跟他熬，看谁熬得过谁。这个臭小子，就这么治他。你注意点，他目前只是犯罪嫌疑人，你这种方法不行。换人也没用。我说过了，我没强奸，也没杀人。还记得我吗？我叫秦明，是个法医。我们对你进行了采样，确定马思思体内的 DNA 和你完全吻合。我承认，我跟他发生了关系。不过两情相悦的事儿，没你们想的肮脏。他要是自愿的，能挣扎的这么强烈吗？马思思下体有明显的撕裂伤痕，多处软组织戳伤。我们有证据可以证明，他死前遭遇过暴力对待，并且激烈反抗过。所以，是不是强奸不是你说了算，是证据说了算。啊！
说过很多次了，我没有杀人。你们不要因为抓不到凶手，就冤枉无辜的好人。当天我给马思思拍完照我就走了，不信你们自己去查呀。好，你仔细看看，这是一处咬伤，如果是死者咬的话，在他的口腔内应该还有你的 DNA 残留吧？现在科学这么发达，我们很快就能知道是不是马思思咬的。你还敢抵赖？是他咬的又怎么样？我们就不能比较激烈吗？这算不了什么证据。你这个伤口目前还是搓开的状态，你是害怕，不敢去医院进行缝合。这个伤口目前的情况非常的不好，如果继续发展下去的话，很有可能会感染，甚至出现败血症而死亡。你手骨上的淤青还有挫伤，应该是殴打马思思的时候造成的吧？采样之后，我应该很快就可以发现她的细胞脱落。你应该是用尽全力的在殴打她，对吧？你知道这样会有多痛吗？对一个小女孩下这么重的手，你配做人吗你？别说了，我没有杀她。钱小帅，你相信死者会说话吗？我告诉你，这只是个开始。你对马思思做的任何一件事情，任何一个细节，任何一个动作，通通都会告诉我。他让我告诉你，你跑不了。还有你的身体，也会一五一十的把真相全都告诉我。你记住，我是个法医，你骗不了我。我没有杀他，我真的没有杀他。除了你，谁还有动机杀人？谁知道呢？这个世界上变态这么多，有的人就是天生不走运，没准马思思就是倒霉而已。你能不能把里面监控给我关上，让我好好揍他一顿？本来光看一个尸检报告没什么感觉，听你这么一说，我这火哪里压得住啊？他离交代不远啦，干得不错。那是，秦明3言2语就让那个臭小子哑口无言。李队，那我先回法医实验室了。哎，去钱小帅家取证的人，我就交给你和安然了。我们会按照法律程序再对他进行一次生物采样，虽然之前已经密取过他 DNA 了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学着点吧。钱先生，这是我们的搜查证。什么搜查证？这是我家！哎，你干嘛呀？你有什么权利？我儿子很乖的，他肯定不会做你们说的那些事情。警方取证，请您配合。你们这是什么态度啊？我们之所以同意你们调查取证，是因为我们相信我们的儿子无罪。你们还真把我们当犯人了。抱歉，这是我们的工作流程，还请2位配合。我们会认真对待每一个案件，给各方一个答复。请配合我们的调查。别动！别碰我！放手！你们这些人怎么这样啊？凭什么搜查我？蜥蜴、蜘蛛、蝎子还有牛蛙。哎，这钱小帅兴趣爱好挺特别的哈。上面有指纹，没有明显的液体痕迹，应该没有血迹。这里边没有储存卡了。安然，过来看一下。怎么了？这柜子里面放的都是钱小帅的奖杯，还有证书，这些对他来说都是荣誉。
他每天醒来，目的就是为了过来看看这些属于他的战利品。可这个上面却放着一个玩具车的模型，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哎，还真是啊。但一个模型应该还好。你看，他为什么把存储卡放车里边呢？只有一种可能，这里边的内容啊，就是他的战利品还有荣誉，就跟这柜子里的奖杯还有证书是一样。把这个带回去，让林涛查一查。我去，这个角度大部分是偷拍的。这臭小子太变态了。他妈妈说，他的相机就是他宝贝，连睡觉都要放在枕边。谁能想到他用相机拍出这么变态的照片，简直是人前人后两张皮啊！那你看啊，这受害者不止一个，找到这些受害人，询问一下情况。好。我想着，当初只是拍我几张照片而已，说出来也没有用，反而还会被同学们议论着。我当时要是有敢一点报警，揭开钱小帅的真面目，他就不会越来越嚣张，做出那么可怕的事情，马思思也不会死。钱小帅作案是有选择性的。他会选择那种性格内向的女生进行作案，但这种女生呢，一般被胁迫拍照后不会选择报警，这就致使钱小帅犯罪动机越演越烈，从一开始胁迫拍照到后来的强奸，还有杀人呢。储存卡的内容已经被林涛调出来了。我也刚刚知道。马思思呢，非常符合钱小帅的受害者选择。在钱小帅的眼里，马思思是一个天然的好得手的对象。从小没有父母照顾，自卑、胆小、懦弱，对感情还有美好的向往。他这样的性格是谁造成的？自己明明就有个母亲住在隔壁市，生了他却不养他。这个世界上什么样的母亲都有，其实不对，母爱不应该是这样的。母亲对孩子的爱，应该是这个世界上最真挚的爱，无论是生是死。母爱应该一直都存在。如果马思思没有得到这样的爱，那只能说明一点：陈美娟这样的人根本就不配当母亲，更不配得到马思思的爱。这线怎么还在你这儿？不是说好要交给马思思妈妈吗？她不配。你这么做是违规的。只可惜马思思永远也不会成年，不会长大了。我们还是找个机会把这些信交给她妈妈吧。如果这个是马思思生前的遗愿，能帮她完成的也只有我们了。我知道陈美娟配不上马思思这样的女儿，但我还是想帮一下马思思。好，我把这些信交给你，你去处理吧。但处理结果不用跟我说，我也得提醒你一句：你把这些信交给他，他可能连看都不看，直接给扔。也是。这些信呢也算是物证，我去复印一份，空了寄给他妈妈，也算是了了马思思生前的愿望。李队，你看，这张照片应该是在案发当天5点50分在地铁里拍摄的。地铁站距离工厂大约2公里左右，一个成年人的步速如果按照每小时5公里计算，倒着推，他最晚应该是5点20分左右离开的工厂。再加上钱小帅进入地铁站之后，需要花时间选择偷拍对象，所以他说他5点钟左右离开工厂应该是事实。
可是法医部门给出的死亡时间是7点钟左右，就算算上前后1小时左右的误差，他也没时间作案啊。你说会不会是法医那边给出的结论错了？我看这个死亡时间报告不是秦明出的，是安然出的，会不会是安然给出的结果有问题？这个死亡时间往前推1、2个小时的话，很有可能就是钱小帅杀的。不对啊，杀人后抛尸，怎么可能带着去地铁站？谁大白天的抛尸啊？很有可能就是晚上跑的，再找个帮手什么的。也不排除这种可能性。我看呐，就是这个死亡时间出错了。这么重要的报告怎么不是秦明出的呢？喂，李队。好，知道了。我去找一下李队，他那边有点情况。怎么了？什么事儿？回来再跟你细说。安法医做检测的时候，我也在场。尸体的死亡时间推算是一个复杂的综合指标判断的结果。他的工作符合所有的流程，报告做的也专业仔细。你们现在在没有任何依据的情况下来质疑我的同事，这是我不能接受的。但也不能排除这个死亡时间出误差的这个情况，对不对？我们不能因为1、2个小时就把真凶给放了呀。尸体发现的越早，利用早期尸体来推算出来的死亡时间也就越为准确。虽然个体存在差异，但就这个案子而言，无论是现场环境还是尸体条件，都趋于中间值。结合多种尸体现象来推算出来的死亡时间，我认为不会有这么大的误差。但如果你们依然保有质疑的话，那我可以用其他方式再推算一次。秦明，这不是说……我支持再用别的方式推算一次。好，我会用死者的末次进餐时间再来推算一次。但如果结果依然支持安然的结论，那我希望你们以后可以不要以自立来看人。石一表姐，秦明在干嘛？那个，他在重新做尸体死亡时间的检验报告吗？是这样的，刑警那边呢，有人质疑之前的那份死亡时间的报告，秦明想重新做一份。石一表姐，你别太在意啊，他们就是急着破案，所以才会质疑你。不过你放心，我对你绝对是深信不疑。我没事儿。其实我不介意别人怎么看我，我就是对自己有点失望。如果我能更强大就好了。哎，那你千万别这样啊！齐明可是很相信你的。真的？当然了。你是不知道啊，他当着所有人面怎么说，那个气场。震慑所有人！你们敢这样质疑我同事的专业，我不同意。如果重检之后还是一如既往的支持安然的结论，那就请在座的每一位，不要再用你们的资历看人了。我能想象到他说话的语气。等一下。喂。好。秦明的检测报告出来了，果然都很一致。但怎么了？干嘛叹气？但从死亡时间上来看，凶手并不是钱小帅，他的确是强奸完马思思之后就走了，凶手另有其人。好了，不聊了，我继续审问那个臭小子。辛苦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来是告诉你，信已经转交给马思思的妈妈了。我听说她收到信，不用告诉我他什么反应，没有意义。我们的工作也暂时结束了，走吧，你也该好好休息。
干嘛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这算证据确凿了吧？即使没有这个，我也会承认，我强奸了她，她不同意，我就打她。你就这么践踏了一个小女孩的感情？可是我没有杀她，我真的没有杀她。你的确是个人渣，但如果你真没杀人，我们也绝对不会冤枉你。哎，那是他！哎，快！哎，快！哎，你说一下子，好吧？我不知道。你说一下吧。哎，妹妹，你是王涵吧？这帮人干嘛呢？那是帮记者啊，围着他问内幕呢。什么内幕？你不知道，王涵的好朋友。啊？居然还查到王涵男朋友秦小帅的头上，死得特别惨，死前还碰到了什么？啊？不过这个秦小帅吧，他本来也不是什么好人，他也不是第一次干这样的事儿了。我们班好多女生都被叫去问话了，搞得现在学校流言满天飞。闺女，你听爸爸说啊，你们现在这些孩子都早熟，像这样的新闻特别多，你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别让爸爸担心，好吧？哎呀，爸，我没事的。那，这不就是你给我的平安符吗？放心吧。乖，去上学吧。啊。拜。嗯。你有没有看？刷一下。明白了，好。快开车！这个钱小帅啊，也就一个绣花枕头，平时装的淡定的一撇。你看，我们把那个证据往桌上一放，马上一把鼻涕一把泪全部都着了，顺带把王涵包庇他的事也全部都撂了。上次演的那是问心无愧，这一次演的那叫追悔莫及。看来清明跟他说的话起了作用，激起了他残存的愧疚心。这种人会愧疚。有愧疚心总比没有愧疚心强啊！但就现在看来啊，我倒是觉得这个王涵他身上疑点重重。你想啊，他是最后一个见马思思的人，而且跟马思思发生了激烈的争吵，杀人时间、杀人动机都有了，很有可能就是因为马思思和钱小帅的事儿，他误以为马思思勾引的钱小帅。可我总觉得这王涵的杀人动机不够强烈。那可说不准。激情杀人很有可能。我们以前啊，一直以为王涵撒谎是为了包庇钱小帅。我们换个思维想一想，他有没有可能是在为自己打掩护？不纠结了，把他请过来，了解一下就清楚了。好，哎，安然，要不要一起去吃午饭？我不去了，我今天爸妈给我带饭了。那我去。哎，以队，我吃午饭去了啊。哎。啊，你怎么不吃午饭啊？我还想叫你一起吃饭去。
咱俩一块儿吃呗，反正你也喜欢吃我爸妈做的饭。好吧。哎，我问你啊，马思思那案子进展怎么样？我们怀疑一个叫王涵的女生，老赵正审着她呢。女生？可是根据现场的指甲组织样本，确认凶手是男性啊。指甲组织样本并不一定就是凶手啊。这个王涵啊，可疑性非常大，他出现的时间跟离开的时间太可疑了。应该不是他。为什么会这么说啊？芦苇丛的痕迹比较多。今天早上我和秦明才汇总完，我和秦明呢，根据现场的痕迹还原了现场，就有了一组脚印分析。我觉得我们应该会有新的进展，一会儿汇总给你们听一下。好。接着说，你和马思思吵完架之后，她走了，你一个人留在工厂里干什么？我什么都没干，我们刚吵完架，我还生他气，所以不想跟他一起走。你一个人在工厂里留了多长时间？只待了一会儿，因为那个时候天已经黑了，工厂里面黑漆漆的，我渐渐听不到马思思的脚步声，周围一点声音都没有，我很害怕，就立刻追出去了。追出去的时候看见马思思了吗？没有。工厂和大马路的距离很长，你跟我说你在工厂里没有待多久，你追出去的时候怎么能没看见马思思呢？我也觉得很奇怪，但因为那个地方天黑了之后阴森森的，特别瘆人，我以为马思思已经走了，我也没多想，就赶紧跑到马路上去了。你是跑着走的？然后还没看见马思思？没有。芦苇地上的脚印，我们根据马思思的脚印分布地点，排除了一切无用的脚印，只剩下了这2组。这一组是在工厂的东北方向，距离工厂100米，目前可以断定是马思思跟钱小帅在拍照的时候留下的鞋印。第2组是在厂房西北角方向，距离厂房30米，目前可以推断出是嫌疑人跟马思思的脚印。根据鞋印的痕迹，还有周边环境以及死者的鞋印做对比，可以看出是同一时间留下的鞋印，因为鞋印有相互重叠和覆盖的部分。这也就说明，绝不可能先后到达了现场，否则脚印就不会相互覆盖。没错，我就是这个意思。脚印的鞋码是42码。根据立体足迹形态，可以推断出凶手应该是一个身高170厘米左右、体重140斤左右的男性。假设王涵说的话是真的，没有撒谎，那么这个人很有可能就是凶手。我再补充一点，根据足迹库查询结果，凶手呢穿着劳保鞋，这个很普遍，在任何一家劳保用品商店都可以买得到。所以我们的结论是，凶手很有可能在工厂从事体力劳动。从死者的指甲生物检测中也可以看到这种方向。我们现在也只能说，这个人的嫌疑非常的大。王涵与死者的身高体重相对接近，王涵想要掐死死者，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，至少他的身上应该会留下搏斗痕迹。另外呢，尸检结果也显示，并没有致晕的颅脑损伤，毒物检测部门呢也没有发现可以导致昏迷或者死亡的药物。但我还是觉得这个王涵的证词很可疑。要按照他说的，他跟马思思离开就没一会儿，在下个楼的功夫人就没了。我们做了现场还原。开始。环环穿着马思思的同款鞋往下跑，因为当时马思思的情绪比较激动，所以我们推测她是用跑的。当我们听不太到明显环环脚步声的时候，她已经距离工厂是30米之外的地方。以王涵的身高来算的话，他下楼的时间应该是30秒左右。所以凶手要在30秒以内，将马思思从距离工厂30米的路上拖进芦苇丛。时间够吗？我们做了实验，时间绰绰有余。开始。停。时间绰绰有余，20秒左右。
好，那我们继续假设王涵说的是真话，那凶手就要在这短短的时间差之内完成犯罪。所以就是说，凶手潜伏在芦苇丛中，找时机下手，随身带着作案工具，那就是有预谋的作案。他不是陌生人作案，也不是无差别作案。有预谋的，这得是跟马思思有多大的仇啊？如果不是跟马思思有仇呢？是跟他家人有仇呢？秦明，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找线索啊。不是，这些线索我们已经反复检测过了，没有什么问题啊。用不同角度看待这些物证，用不同方式串联证据，也许就会带来不同的结果。我有一种感觉，一定是有什么我们没想到的。安然，你现在怎么总跟秦明一样老发呆呀？我总觉得吧，我们好像漏掉了点什么。漏掉什么了呢？我也不知道，这说不上来，就是一种感觉吧。第六感。我看着马思思的照片，我总觉得他想告诉我们点什么。不行，我也得感觉一下，要不然多少反应差距太大了。不行，还是什么都看不出来。这个芦苇丛我们检查了很多遍，除了芦苇就是芦苇。还有这个啊，这件外套我们也里里外外检查了很多遍，只有王涵和马思思的毛发。那他们都穿过同一件外套，有他们的毛发很正常呀。你说什么？你把你刚刚的话再说一遍。我是说，这个外套只发现了死者跟王涵的毛发，因为他们都穿过同样一件外套呀。秦明的感觉是对的啊？秦明的什么感觉？欢，你今天每一句话都在点子上，你也是对的。啊？我也是对的。我们一家人老老实实的，哪有什么仇人呢？那马思思的妈妈呢？她有没有跟什么人有过冲突？别问我，我们一家人7、8年没跟她联系了，她的事儿我们不知道。那您最近有没有遇到什么让您印象比较深刻的事情？啊，不一定是大事啊，偶尔邻居吵架也有可能是我们的线索之一。真的没有，我们一家人一向老老实实的，生怕与人起冲突。警官同志，我们什么时候能把思思接回来？马爷爷啊，这个事儿还是得等我们这案子侦破了之后。那还要等多久啊？思思这孩子太可怜了，一想到她一个人冻在冰冷冷的太平间里，我们2个老的晚上都睡不着觉。是啊，爷爷奶奶，我们一定会尽快给你们个交代。我们相信警察同志，谢谢你们。马爷爷，别伤心，我们先走了。哎，好，谢谢。保重保重。谢谢。刘伯伯爷爷，哎，爷爷，这礼品是邻居送的吗？可能吧，可能。不知道是谁放在我们家门口，也没留名字。送礼不留名，挺奇怪的。
妈，你怎么穿着这件衣服啊？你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做了个噩梦。是不是很可怕的梦？不可怕，就是让我挺不舒服的。我跟你说，我们这儿呢有一个习俗，说摸摸头做噩梦就没事了。其实不摸也会好的。你做噩梦是不是跟眼前的案子有关系？可能有关系，可能也没关系。那就是你对案子太投入了，所以才会做噩梦吧？你也发现我太投入了，可不知道为什么我会对这个案子这么投入。你从马思思的身上找到了共情感，你觉得你和马思思一样，都是寻找母亲的人。马思思寻找的是自己从未拥有过的，不过你找的是你自己丢失的记忆。所以你看到马思思的母亲陈美娟是那样冷酷无情的人，你就会愤怒。所以你说的那个摸摸头就没那么难受了，是真的假的？嗯。哦，对了，你来这儿找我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我差点忘了，我知道我们漏掉什么了。你说。龙帆市炼钢厂外面那片芦苇地和其他地方都不一样，它不像这儿，它没有万家灯火，也没有霓虹灯广告牌，所以我们上次搜证的时候就发现，只要太阳一下山，在没有灯光的照耀下，如果不是面对面的话，是不是根本就看不清对方的脸？对啊，你说的没错，怪不得我会做这个奇怪的梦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刚刚做梦一直在找我妈妈。然后我看见一个穿着黄色外套的女人，我不停在追她，结果她一回头，却发现她没有脸。会不会凶手和我一样，都是被外套所误导了？其实他真正的目标根本就不是马思思。对，在看不清对方脸的情况下，又只能靠衣服来识别，那么凶手的目标很有可能就不是马思思，而是王涵。没错，我们得赶紧把这个消息告诉李队，希望对他们有帮助。走吧。孙继生好。老板，哎，来了，来2瓶水。哎，好嘞。魏老板，你们这礼盒卖的怎么样啊？我们的礼盒一直卖的不错呀，毕竟啊，我们是这附近比较高档的礼品店。老板，我们是警察，啊，您别紧张，我们随便问一下啊，您这个监控录像一般保存多少天？不好意思，警官，我们的监控啊坏了好几天了，这不一直忙嘛，就没来得及修。啊，那你还能记得这2天都谁在你这买过礼品盒吗？我是刚回来，这个呀得问我儿子，他出去办事去了，估计2个多小时就能回来。怎么了？不知道啊，刚看到一个人，应该是附近的住户吧。本想随便问2句来着，但结果一转眼就不见了，怎么也太快了。行吧，咱们先回支队。老板说他儿子一会儿回来，不行回来问问他儿子。哎，李队，老赵，法医这边刚刚给我们提供了一个全新的侦破方案，虽然听起来有点匪夷所思，但我觉得有可行性。你那个好朋友给我们提供了一个新的方向。年轻人脑子是活泛啊，不过我们这些老同志的经验也不差。如果他想法要是正确的话，那证明我今天的猜想，有可能就是至关重要的线索。走，
先回支队。好。王家一家3口，这个王涵和他的母亲徐慧，这2个人的社会关系比较简单。他妈应该就是一个普通的家庭主妇。他这个爸爸王阔，当年做生意可是得罪了不少人呢。哎呀，本来以为案件有了新的方向，就有了新的进展，这谁能想到啊？这个王阔仇人这么多，想杀他的人都能排到明年去了，简直毫无头绪。也不是毫无头绪。2年前，王阔他们公司因为一个地产项目出了问题，工程烂尾了，拖欠了200多个工人1年的工资没给。当时有很多工人去讨薪，你看，这他们要钱的时候拉的横幅。在工地里起早贪黑，干1年高危的工作，还不给他工资，我看呀，这200多个人都有杀他的动机。喂，老板。好。礼品店老板的儿子回来了。我们这种礼盒呢，平时卖的挺好的，就是价格稍微贵了点，但拿出去有面子。那平时有没有人说买这种礼盒当白事礼送人，或者是行为和举止很奇怪的人买这种礼盒？倒没人提白事礼，不过那种平时绝对不会买这种东西的人来买，算不算行为奇怪啊？算。是谁？街坊强哥，他就住在这后头。那说来也奇怪，平常吧，他从来都没进来过，但是那天突然跑进来说要买礼盒，而且这付款的时候啊还很爽快，我还以为他有什么门路搞到钱了呢。强哥，那您知道强哥的全名叫什么吗？哎呦，这我还真不知道。这平时这邻居都是强哥强哥的叫着，我也没特意问他全名叫什么。那他的长相特征是什么？苦瓜脸，平时呢很少笑，个子呢也不是很高，皮肤挺黑的，看起来大概有40岁左右吧。不过啊，他这两边的头发可都白了，我看呢，肯定是喝酒喝的。谢谢您啊，没事。走吧。大哥，打扰了，跟您打听点事儿啊。您认不认识一个叫强哥的人？个子不高，有点微胖，这个鬓角还有点泛白。哦，是葛强吧？对，他家就在那平房那里。好嘞，谢谢你啊。有人吗？你找谁？你好，我来找强哥葛强。你找我爸干嘛？他今天没来，我找他有点事儿。他没去工地吗？今天？对呀，这工地上几天没见到他人影了，有点担心，过来看看。你进来等吧，他马上快回来了。我说小姑娘，我劝你以后啊，还是别随便让陌生人进，不安全。你不是警察吗？我在学校食堂见过你，操场上也见过，而且我看你的打扮也不像是工地上的人。我还在想会不会有警察来问我马思思的事情，结果你就真来了。你是来问我那件事情的吧？算是吧。
不好意思啊，我爸他经常打鲜鱼回来，然后腌成咸鱼拿出去卖，所以我们家就总是有一股臭味儿。没事。哎，你看是这个吗？根据这个伤痕，我们可以判断出凶手使用的是一个直径1.6厘米左右的3股麻绳，就是这个绳子。那你之前在尸体上发现的鱼腥味会不会和这个有关系？这一样的绳子，再加上死者身上的鱼腥味儿，这纯属巧合的可能性太小。这个是什么结啊？如果葛强之前从事的是海员的工作，那这一切就好解释了。这是水手专用的绳结。你先坐会儿吧。好，我谢谢。给我爸打个电话。平时这个点儿，我爸早就回来了。今天也不知道怎么搞的，我给他打电话，他也没有接。没事，我下次再来吧。谢谢你，小姑娘。根据我们现在掌握的线索，葛强跟王涵的父亲王阔有着很深的仇恨。当年王阔的公司欠薪，葛强就是讨薪者之一。在同年，葛强的妻子因为尿毒症去世，葛强当时情绪非常低落。据他的工友说，当时他四处筹钱，拿到工钱就给他的妻子交医药费，直到他的妻子去世，他都没有讨薪成功。再后来呢，就没有人见过葛强了，葛强也没有联系过任何人。有没有可能葛强把秦桂芳的死归结到王阔头上，所以想要找他报仇，向王涵动手报复王阔呢？他妻子都死2年了，他怎么现在才想起来杀人呢？能不能是什么事儿刺激到他了？李队，这个就是刺激源。就这个，帮我看看什么药？这是强鸦片类的镇痛药，看这个包装呢，应该是正规医院开的。但是这种药一般都是开给临终关怀的病人，就比如癌症晚期，只能用姑息疗法治疗，生命应该只剩下几个月，甚至是几个星期的时间。我查过了，葛强得了肝癌，晚期。妻子死之后，他一直心情抑郁，长期酗酒，可是家境贫困，所以只能喝一些劣质的酒，得肝癌，不奇怪。会不会他把自己妻子的死和自己得肝癌全归到这个王阔头上了？那要这么说的话，那就说得通了，他有足够的杀人动机啊。癌症晚期的葛强，身体虚弱，一直在耐心地等待着作案时机。好不容易等到王涵有机会跑到荒郊野外，想趁着天色灰暗作案。却不想误杀了马思思。